马来西亚已经享有史无前例的经济繁荣果实，自1988年以来，它每年的经济成长率都超越8%。为了达成在公元2020年成为工业先进国的宏愿，马来西亚各地的基建设施正在迅速发展。而其中一个在这方面领先的州是马六甲，该州的年度经济增长比全国平均增长率还来得高。马六甲的卓越地理位置可回溯到15世纪，当时它是东西方香料贸易的中心。今天陆路交通的日趋完善，南北大道全面开放，你一中衔接马六甲市和波德申的海岸线大道以及雪邦吉隆坡大道也在进行中。新柔第二通道也将在1996年完成，这些便利使马六甲处于更有利地位。海上休闲活动的增加使马六甲显得一枝独秀，它所处的完美地理位置使它能大力发展途经波德生、巴生港口、班戈岛以及布劳朗嘎维来往槟城和新加坡之间的海上游。马六甲多彩多姿的历史吸引无数游客的到访，州旅游局就上述因素展开各项旅游发展计划，耗资将近8000万元。这项努力的结果使游客人数自1980年以来增加了224%。其实旅游业是一门大生意，每年超过200万名游客到访，平均逗留2天，其中新加坡人占了将近18%。然而马六甲的繁荣并非单靠旅游业，在1993年，该州的成长率比全国成长率高了1.38%。不久前，该州首席部长曾率领贸易代表团访问新加坡和香港，以吸引外资。在马六甲发展大蓝图的策划下，该州将在公元2010年全面工业化，而耗资230亿元的10项庞大计划已在策划中，这包括80亿元的马拉克 Indo JV 能源供应设施，马来西亚首间轻型飞机工厂，提升 Batu Bandar 机场，使它成为私人飞机及小型飞机的维修中心，国内最大的原油提炼厂，以及拟一中占地500英亩的汽车配件中心。鉴于外国投资增加，旅游业蓬勃发展，面积受到局限的马六甲市区已开始受到发展所带来的压力。市中心开始移向旅店、公寓、医药中心及购物广场林立的沿海地区。在努力扩展城市范围及提供独特发展的意愿下，马六甲州政府和 Larut Consolidated 有限公司的子公司 Ino Enhance Sdn Bhd 签署了一项私营化合约。这项私营化计划称为 Pulau Melaka， 一个占地225英亩的人造双岛城中心，由2座300米长的桥梁衔接陆地。独创一格的住宅、商业及休闲设备，无人能出其右。这是一项耗资20亿元的计划，以期进一步提升人民的生活素质，同时为充满丰富文化遗产的马六甲塑造出一个现代化城市中心。Pulau Melaka 拥有内环住宅区、商业区和滨海旅游中心，一旦建竣后，将使该地蜕变成一个充满活力的新马六甲市中心点。这是我国首创的双岛城中心，它将以素有旅游天堂之称的著名岛市槟城互相媲美。滨海旅游中心拥有一个商业区，称为 Esplanade Plaza， 区内设有类似三藩市怀旧捕鱼人码头的商店、餐厅以及咖啡屋。
马六甲村则是一个独一无二的露天购物广场，建筑风格富有州内的传统气息，有关的建筑物与马六甲古城的古老狭窄店面正门风格相似。十九世纪的店面外观对旅客来说将是无法抵挡的魅力。布劳马拉克也将设有一座像海洋世界般的水上乐园，以使它成为国内主要的水上娱乐旅游点。海洋世界是以研究海洋生物及进行表演而闻名遐迩。在布劳马拉克矗立的别墅仿效澳洲黄金海岸百万元计的 Century Cove 及 Sovereign Islands 的滨海度假别墅区。别墅坐落在岛的另一个角落，以确保它的安宁环境及严密保安。别墅区也具备游艇停泊处。别墅的土地面积从6000到8000平方尺不等，买者可选择特别的款型设计。豪华公寓及共管公寓可俯视游艇俱乐部，该俱乐部为会员和居民提供一系列的水上及陆上休闲活动。今天在布劳马拉克投资，将来将获得丰厚的回酬，拥有超过16000英亩地库。集团在全国各地推行超过30项发展计划，预料会获得160亿元的售卖盈利。